幼儿园半日体验。第一天，来到这么多的小朋友们，非常干什么喜欢干嘛？抱一抱吧。啊，是谁呀？知道。你又知道那你说。是个可大的大怪物。又是怪物啊！你的胆子也太大了，我好害怕呀！知道，毛毛虫、绿鼠、兔的。妈妈 ，Go！ 提线、大哥羊。那我们一起啊！我知道。妈妈，小狐狸。我们闯一闯，我们只需要比天还高。云啊，轻轻飘过来，梦中轮廓一点点透露出来。飞吧飞吧，飞过黎明和夜晚。啦啦啦啦，风啊，去吧，然后下楼再拿你的东西。拜拜，老师。拜拜，瑶瑶，明天见，明天8点半之前到啊。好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